到在路边，甚至在我们的这个都这个什么电力用地，其实它供应的全部的指南路的商家。还有呢，我们现在包括我们的宿舍，也即将要为了捷运站的这个设置，而我们的整个的宿舍区全部都必须要迁移，这些都是政大的校地，全部都要让出来供公众来使用。所以其实也跟各位这个委员报告，在政大为什么说在我们山下的这个校地会越来越少，不敷使用？为什么会挤到这个社区里面去？其实这些临大马路的用地，我们全部都已经供给给邻里居民还有学生老师们通勤在使用。所以可以看到，连我们宿舍区整个一大区，就是在这个现在我们的宿舍区在指南山庄旁边，整个都已经迁，预备要迁出来，要供捷运来设站使用。所以其实政大跟邻里居民之间，其实我们的关系是十分密切的。好，下一页请。好，那我来报告一下，就焕南新村，我们自己也做了一些它文化性的这个资产价值的厘清。好，这个焕南家园区的位置，我想各位手上都有，就不再多说。下一页。我要跟各位报告的是说，这个焕南新村它的这个区域，其实是在1951年行政院就已经核定要办理征收，所以我们把当初的征收计划书，好，还有当初的征收的位置，通通都把这个相关的档案有调出来。而且那时候原先在这征收计划书里面提到，它征收目的是为了法学院还有相关的这些院馆所使用，它其实提供的是一个教育目的的使用。好，那在当年，是这样子向农民征收而来。可是呢，这样一个变迁的时代，那时候政大曾经因为连续遭到台风，好，那导致说，在政大校区里面有相当大的区域，包括教职员宿舍，整个被淹水淹掉。所以其实我们有相当多的文物档案都显示，当初的行政院要求政大尽速的安置所有的教职员，使得学生可以安心的上课，让教职员可以安心的教书。所以呢，后来报了教育部核定，把这个征收而来土地还没有新建法学院馆的土地，暂时先拨交，先安置这些教职员。这也就是为什么焕南新村后来成为一个教职员宿舍，那当时是个暂居这个的一个权益措施。下一页，好，那这个在当初的设计上面，它是有三种尺寸，三种尺度。那在目前来讲，大概在现在红色的这一区，它是最小的坪数。那在分配上也是比较属于职员使用。上次我们去会勘的时候，也会看到，那这一区大概目前也是，我们认为是它的这个结构安全，还有相关的这个腿皮的程度，应该是比较需要要这个改善的一个状况。下一页，那在目前来讲，我想大家其实都比较在意的是来的巷道街，这个巷弄街道的纹理。那实际上我们也有考量到，如果我们要再利用的话，其实有些法令上面的规定，其实这个包括一些消防上面的安全，它其实有一些包括这种小尺度的这1.5公尺的巷道，其实日后也比较容易产生危险。所以我们其实会渐渐的在把这些价值厘清里面，我们会发现有一些比较值得保存的区域，其实或许是在一个比较大的这个巷弄里面。好，再下一页。那而且呢，在政大的焕南新村，我想跟其他的建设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传统聚落最不一样的地方，是在原先刚开始安置的是本校的教职员。好，那所以在他的这个规定上面，每一个教职员最多就只能够使用5年。所以现在可能在各位看到的一些曾经居住在这些这个房舍里面的这些老师们，可能在这里住了5年之后，就已经移居到其他地方去了，现在都已经没有旧时的痕迹。而且在聚落上面最重要的人际相处的模式往来这个部分，其实现在都已经不存在。好，下一页。所以其实在政大来讲，比较期待的是，在我们在看的时候，我们认为
在我们新旧的这个融合之下，其实法学院留在华南其实不是没有办法办得到的事情。我们认为在刚刚几个图叠起来之后，我们觉得整个理起来应该 就整个旧建物的再利用来讲，我们会建议说，如果在这个比较比如说舒适的人行尺度之下，而且呢比较大面积或者有前后院比较这个宽敞这个地方，其实适合再把它作为一个教学研究之用。好，下一页。那而且就我们来讲，我们也认为说，如果这样子在目前来讲，比如说刚刚相对来讲比较偏僻的地区再利用的话，那我们可能有一个新旧融合，我们可以营造华南校区的一个永久的记忆，把政大学生还有相关的教职员校友等等一起拉进来。所以我要跟各位报告说，政大请求我们愿意做这样子的事情，那我们也愿意说我们要符合原来的征收的教育目的，而且呢跟邻里之间有更多更成共融的关系。好，以上，谢谢。好，以下是由提报人陈淑美小姐，五分钟以内。各位委员、各位先进好，我是中华民国的国民，我是台北市市民，我是外星人，我代表提报人来报告这个华南新村，我们认为资产价值哦。华南新村是重要的战后的建筑的案例哈，它是民国五十年代现代建筑的很好的例子，它保存得非常的好哦，历经那个多年的风灾地震都仍然屹立不摇哦。因为我们实际上去华南新村里面哦。包括一个张奶奶家，他们家其实很少漏水的啊。它的配置有一个空间是以公园为一个中心，它的大门错位维持私密性，然后庭院的人文生态非常的丰富。它的建筑的设计平面非常的紧凑又很大气，立面也非常的简洁啊。然后它的清水红砖啊，今天有一个专家又在脸书上讲说，华南的清水红砖，它的砖切的材料跟工法品质。是少有战后公共建筑的品质哦，所以这个是没有话说的啊、哦。而且它反映了木栅的一个淹水的环境哈、哦，它的一楼的地板架构哦，那它的巷弄非常的完整哦。它为什么画清这么漂亮？就是它的主次巷弄非常的分明哦，而且它兼具防火间隔、哦，那邻居的互动非常的好，包括跟我们的社区都是一样的哈、哦。那日字形的围墙也兼具抗震的美感。我今天的那个发的那个袋子里头有很多我们后来访问到的一些新市镇哈，包括政大的同学们他们做的华南的人文的东西啊，包括我们正在做华南菜、眷村菜、文人菜的收集跟记录啊，我觉得真的都可以提供委员们参考哦。那再来讲下一页环境价值哦，真的很清楚，它就是一个都市的绿肺，然后委员们到华南来会看的时候，台湾南雀都会飞过来哦，然后它可以调整。都市的为气候啊，然后它的职责跟人文也是非常的对应啊、哦。我们要特别清楚，我是政大的校友，我认为华南新村就是政大的根哦。华南新村是大师的聚落，毫无疑问，我们一本《华南人物说华南》已经编出来了哈、哦。那非常清楚，它就是一个大师的聚落，然后它容纳了政大在台附校许多重要的发展跟人物哦，傅中茂老师、雷飞龙老师。金智仁老师不可胜数啊、哦！那他这些老师们、宪法学者，或者是国大代表，或者是考试委员等等啊、哦，我在那个封套里头有一个华南人物的卓越贡献里头讲得非常清楚，他跟中华民国的发展历史是息息相关的。更何况他的建筑风格，我刚刚已经说了啊、哦，他是可以跟战后那个跟台大青年街一个日治一个战后来互相对照哈、哦。同时，哦，对不起，下一张，对，刚刚郑大师跟下一张我已经讲过了啊、哦。好，这个我就，然后再来，它是我们木栅居民的共同的记忆啊，就不说它的建筑上的因应淹水环境的一个架高的一个建筑哈、哦，它里面的人就是，它不仅有汉满蒙回，还有台湾的教授哦，我们新的一个记录里头正在记录台湾菜哦。台湾菜跟其他眷村菜的一个互相交融的关系，我们非常的感兴趣哦。更何况你看到这张照片，是一个客厅及教室的一个时代记忆。金智仁教授家，这是我们
所有的政大校友，只要是五零年代到七零年代共同的记忆啊。更何况它是一个党外运动的发酵。我们在访谈的过程里头发现，很多当时支持党外运动的老师，严庆恒老师，等会会有一个影片放他的影片，他曾经遏制了一个很重要的喋血事件哈。好，下一张。下一张，我们在具体的发现新市镇里头，发现它是一个具有历史价值的聚落规划，它是由李先良先生规划的哈。李先良是谁？他是民国35年最后一任的青岛市市长，他是仿照青岛租界的风格来建造。毫无疑问，它就是战后现代主义风格建筑宅地在台湾的见证啊。每次都会被问到说，保存老屋新用的方法要干什么啊？现在很多学生，很多学校都把价值的房子委外嘛，或者是学校自己利用，也不会变成学校的负债，而是会变成有形无形的文化资产嘛。保留的经费根本不用怕嘛，因为都是公家的钱，都是人民的钱，不是有没有钱的问题，而是预算分配的问题。如果画廊能保存，这是千秋万代的事情。我有一个一分钟的影片，是不是可以放一下呢？有没有时间？一分钟，拜托。我请求主席给我放一分钟，好不好？请求主席。对，五分钟以内把它报告完啊。那个是十五分钟，然后接下一个人、那个。因为已经到，因为后面还有13个。好，那没关系。如果那个影片，反正我会放在粉专，那请各位委员多多支持画廊新镇世家的粉专，我们会把所有的资料放在公共的场域里头，供大家使用。谢谢大家。好，谢谢。下一位是文山区万兴里詹里长。万兴里詹里长，其实啊，反正今天就开始走到这边来了哈。我大概要就是说一下大概两点，第一点是说哈，我们翻开我们政大的校史，政大校史里面其实非常辉煌，因为我们的前校长、正校长还有整理一本政大的校史。但是有关在民国50年代在政大在台复校那段期间哦，其实就短短的几页而已。但是短短的几页哈，我们在网络上就。Google 政大校史，其实他在这一段复校的期间也并没有，并没有丰富详尽的内容。但是呢，画廊新镇说出了这段内容。画廊新镇是1960年代的时候，这个陈大奇校长为了要让战后的那些学者来到台湾来，可以有一个安顿的一个住所，所新建建筑，建筑是会说话，建筑 说话，他怎么说话？里面的人会说话。所以说呢，当我上任里长的时候，我请陈淑美博士跟我们万兴里的李明，曾经居住在万兴新村的李明们，去做一件非常伟大的事情，就是我们将过去曾经居住在万兴新村里面的文人雅士、里面的大学教授们，我们做了一个访谈录，我们做了以前他们生活的点点滴滴，包括他们来台湾复校之后，他们如何创造出一本又精彩的学问。我其实常常在看一些这个台湾的历史哈，台湾历史里面有关战后的历史，我们在研究以前那个日本时代的中学生他们如何的荒唐，他们以前我们在日本时代的那个吃喝玩乐，但是我们从来没有去记录我们政大的校史里面这些战后的这个教授们他们的生活是如何，他们如何跟学生们一起编织出一个非常伟大的故事。因此呢，画廊新村的保存不只是为了政大，而且是包括是我们在战后，在台北市的各种的历史的补足，我们可以补充那一段空白的历史。画廊新村的历史价值就在于这个地方。那另外呢，刚刚政大有提到说这个征收的部分，其实呢，我们最近刚刚这个通过的促进转型正义条例里面，因为政大在有关画廊新村的原址的土地的所有权的部分，跟他当初征收目的以及现状使用，并没有那么样的相符嘛。那这个部分的话，其实也攸关了这个我们国家对于土地使用以及当初征收目的是不是相符的这一块的转型正义，我必须要让他再留维持这个现状，让我们能够警惕，我们不要再发生类似的状况。谢谢各位，谢谢。好，谢谢。
谢谢。那接下来澄清发言，每一位三分钟，请掌握时间。第一位丁敏。各位同志委员大家好，我是政大中文系的退休教授，也是居住在外兴里超过30年的居民。但我觉得保留化南新村对于政大的意义来讲，就像刚刚的报告，我们除了在校内有四维堂、道盘楼、火窟窿这样子历史的建筑物，而且它现在还能够让师生继续使用。我们的化南新村它是具体的落实的一个大师的，它承载了那么多历史文化的记忆，而且呢它又有那么好的生态环境，蓝雀飞来绿树成荫，鸟语花香。那如果你就是把它保留几栋变成一个古迹的话，那旁边盖了大高楼大厦，那整个氛围，整个那个化南新村的这个场景就不见了。我觉得化南新村在整个台湾所有大学里面，它是一个政大非常宝贵的文化资产，因为别的大学它没有这样的独特性的，哦，它建筑本身就有它的价值，它没有这么独特性的建筑。那老屋新用，是不是多元化的利用？我们政大又是人文的这种大学，我们的学生和老师一定有各种各样的创意，可以好好的发挥它的作用。我觉得我们要铲除一个历史文化的这个建筑是很容易的，哦，一期间可能就会灰飞烟灭。可是你要保存它，要修复它，要活化它，你需要有很深的对于土地、对于生态、对于人文历史的关怀，还要有一个长远的眼光，更要有一种行动的力量和决心。谢谢大家。第二位愿举名。麻烦帮我准备一张那个花片好。好，大家好，好，我想刚才啊，至于说化南新村为什么一定要全局保留啊，关于它的历史啊，它的建筑，它的生态价值，我想前面我们已经做了很多了，我不再做赘述了啊。我现在谈另外一个层面，就是化南新村对于政大经济教育品质，它有什么样的意义在这边啊？为什么政大绝对离不开化南新村啊？如果你还，如果我们希望能更上一层楼的话啊，必须面对现在这21世纪啊，全球气温变啊，气候变化这么大的严重地方啊，麻烦下一段啊。下一个，把灯帮你按一下，好，好，再下一个。好，今天我先谈一个最简单的一个问题啊。我父亲在60年前来到政大啊，那我现在本人也在民传大学服务啊。那我们现在我常在想，大学跟它空间的关联是什么？好，下一个。好，大学空间减少，政大一再强调大学空间不够了，不够了，政大空间不够了。好，大学空间不它减少，代表的是什么呢？好，等于什么呢？等于就是一个师生交流的一个增加。我想大学就是要学会人跟人如何相处，如何解决问题，这一定交流一定是的第一步啊。至少我们在民传是坚持这样的原则。好，好，下一张。好，大家看到这四个大学的法商学院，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做出什么样关联啊。这些啊，这些比方说像东吴，我本人是东吴大学毕业的啊，然后这是前中兴大学，这边是台大法学院啊，这边是我们民传大学法学院。好，那大家不知道能做出什么关联？我觉得最大的一个关联就是我们要得到一个教训。好，麻烦下一个。好，就是我们台湾的高教太轻忽了法学院跟其他学院的一个连接，这点我觉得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啊。好，下一个。好，好，政大法学院啊，如果一旦迁离校园，刚才政大一直在强调法学院空间不够，所以要离开化南，不好意思，离开政大。那政大，你看这边是政大，请注意是政大，那这边。这边就是化南，好，政大法学院迁到这个地方来，那么将他会怎么样呢？他就跟政大完全隔离。好，下一个。好，好，那等于法学院的学生的话，要过5条马路才能返回校园，啊，然后呢，化南新村历史建筑生态的破坏，我想这就不在话下了。好，下一个。好，那就政大跟金化南三地社会责任，我们看下一个好不好？好，因为法学院一定要是完整教育的一部分，不可以分割。好，那个化学保存自珍贵财产。第三个，接受考虑社区百姓的感受，政大感同身受。好，下一个。好，好，化南新村可以怎么样老屋新用？古迹利用老屋保存呢？其中一个就可以当成什么？当成一个当成一个教室。好，这是美国新的锻炼讨论。好，下一个。好，这是美国的新的锻炼讨论教室。这个课程在民传是实验成功的。我觉得政大是最有效的一个途径，改善它的高等教育。好，谢谢。好，再下一个。
好，我觉得大学指导其实最重要的就是清理，好，因为其他的都是让我们做个参考。好，谢谢各位，好，谢谢。下一位梁明刚。下一位朱于倩，各位大家好，我是政大的学生，我支持华南新生持续保留。华南新生，我觉得对我来说，对一个双语学生来说，它是一个很被看见的历史。就是我们可以更直接看到政大是怎么被，怎么就是在台湾被复校过后，它是怎么样可以延续到现在的一个很重要的历史的存在。那我觉得在大学的学习，历史脉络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学习的部分。那华南新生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教学场域，我觉得它可以，它的教学带是可以被，学校的教学带被重视。所以，华南新生的全区保留，绝对是对，政大的教学或者是对学生来讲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价值。谢谢。为戴无名，各位委员，那么所有关心这个案的所有当事人在这里，下午我就是
大法学院的老师。那么，政治大学可以换了新村，不仅是法学院这么一个用地的在这个地方，也高度尊重在换了新村。那么，最重要就是说，在于我们必须要考量到我们工作范围，就是一个定处共同的方式来规划这样的一个议案在这里头。那么，我们关心到所有刚才所说的，那么，政治大学的校史换了新村之后，政大校史不可能面对。但是也是考量到他当一个生物学的地位这样子，然后使得他这个在教育事业时，然后会发生一个严重的资源的逆转上的改变。那么我们在高度希望各位委员能够尊重这样的一个并存共荣，正大在对这件事情认真对待的一个态度，以及我们会整体好好规划这样的一个形态的一个考量因素在。那么在大学城的东西换了新村，不是独立在政大之外，而是整个政大的规划是整个在大学城的一个规划的过程当中，那么它的发展也跟政大是息息相关的。其实50年前的换了新村也不像这样的一个面貌。那么居民也是关心到问题的影响，习惯到的环境上的改变，或是这样，它在做这个都是在我们规划的一个相关的文案当中都有做一个整体规划以及完善的这样的一个使用的一个形态。更重要的是，我们并存共荣，然后保存它既有价值地区的一个既有在。那么它也是整个政大不可磨灭的一个记忆跟共同的一个基于它的想象的一个考量的因素。那么我们非常期待各位委员，那么也能够去考量到这个政大发展的一个需求。那么这样的星球大会，包括法学院非常多的一个毕业校友的师生，那么一起为在政大的更大的一个土地的活用跟使用的一个形态。那么能够继续保留的话，它生活运转的话，对政大的发展就影响非常多了。今天非常多的一个申请的当事人的声，都有跟政大非常大的渊源，他应该比我更关心政大才对。谢谢。下一位成绩，人林立体。各位委员好，我是政大法律系的学生。那我想，因为这块用地本来是政大法律系的用地，我觉得在考虑文化的时候，法律系学生的意见也应该是必须得要被听到的。那我个人也紧张，来看一下稿。对，那我想就是，这块土地有，比如刚刚老师所说，其实这块土地当初的征收的用地，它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要新建法学院。那因为我这一直都来追踪政大法学院的用地的事情，所以其实我看了一下之前的资料，其实。当初原本的地主都是务农的，他们其实是非常不想要这块土地被征收的，但是因为经过一些讨论之后，他们后来决定说这块土地它是只要是教育的用途的话，他们是觉得可以牺牲，所以这块土地它在征收之初，它就是以就是新建法学院为目的的来作为征收。那我想说就是可能在这两三次的公听会或者是其他的相关的会议中，其实我想，坚持要保留这个地方的人，其实都说不出来，到底为什么所谓大师的回忆不能够由政大来做保留，而是一定要这个聚落呢？他们都是政大的教授，他们并不是只有住在宿舍，他们其实主要时间是在政大教书。那只保留这个聚落，而且他们其实也都没有否认说这只是一个短期的宿舍，而住在那边的老师后来都相继搬走了，而且。因为它是宿舍的原因，所以搬走的时候必须得要清空。我在敞开的时候，其实我们有看到说，我去敞开，那去的时候其实看到大部分实际上是空屋。那刚刚看到的照片，我其实看到我觉得蛮压抑的，因为其实现场保留情况是非常的糟糕。那空屋之外，就是废墟，说有点这样子有点不礼貌，但是其实我觉得，我去那边看，我觉得其实看不到所谓的大师的痕迹。那当然，现在还有一户张奶奶住在那边，她那边跟她旁边的一个房屋是算保存比较好，对。但是我想，就这个理由来讲的话，我想其实就要去变更这个政大法学院原本要用来新建法学院目的的这个公共利益，其实是不符合独立原则的。对，那我想，附近居民会这么的反对的原因是什么呢？
因为在前次的公听会中，其实有听到附近居民说，因为他们家从这边看出去视野很好，如果盖了法学院的话，可能会影响到他视野，或者是觉得学生很吵，学生如果入住的话，就是可能会影响到附近的安宁。我记得好像是这个孩子吧，可以借我拿一下。对，就是他们对学生的态度就是这么的恶意，就是觉得把学生进来，就是写把学生请回校园，对，就是他们是觉得说，保先目前保留这块土地可以成为他们自己经营的后花园，对，但是我，好，下一位是麻烦郭明志先生。各位先生，大家好。现在我听到一件非常悲伤的事情。在民国1992年、93年，我们法院开公听会，去了四位住持，所得到数十位四位住持都已经往生了。他们留下了一句话，我想可能就足够我所有的讲话。地主代表廖丁旺先生，他说：“农民以务农为生，因此当初把这些土地。”这些土地都是在极度不情愿的情况下被征收。如果土地是用来办教育、百年树人的事业，我们也没什么话说，没什么意见。但现在却要让售给私人，就是刚才一些讲话的，这些私人，未免太说不过去。同时，我们以前都不知道什么有什么时效问题。学校从来未收过通知，这块地是偷来的、抢来的、骗来的，是要盖法学院为名，后来盖宿舍。所以刚才局长讲的，把它留下来，上面写着"偷来的、抢来的纪念碑"，很简单。我们为什么中华民国做这种事？那中华民国不差。后来发现不对，所以顶进去在盖的时候，宿院过不了。告政府告不了，最后监察院说了，既然是没有依照原定目的使用，而且是违法出售，所以第二区不能盖，还留下现在的甲乙区、丙丁区，就是违法上售的这些承购者，以当时市价1700万、500万买的，得了便宜还卖乖，后来卖到3500万。中华民国政府不是那么差，我希望柯文哲那边市政府也不要太差。后来他们监察院说不能再卖了，全中华民国的公教实践不能再卖了，所以全部喊停。所以今天你们凭什么？我开始要求把地目变更为文教区，把丙丁区征收回来，还他们钱，还给人民一条公道，还给文化教育一个机会。今天在座是文资局。你们要为文化教育奋斗，加油加油加油再加油，不能成为历史的罪人，不能成为这些违法独立自己的人的帮凶，拜托拜托再拜托。下一位江府叶小姐。各位领导人，老板，我是正大电器的学生，那今天会站在这里是因为我对我们学校还有很大的期待。我参与化能的研究调查已经将近3年了，那我想说化能新生绝对不是一个废墟。那在我的地震专业的学习里面，我们谈地震和都市计划有两重点，一个叫财务计划，一个叫资源合理分配。但是都市社会学告诉我们什么？一个社会空间应该包含生活在其中的社群、文化脉络还有集体记忆。那政大这边提出把学院空间不足需要新建院馆这样的需求，作为政大学生我从来不加以否定，政大没有地震是事实。但是今天我们之所以会站在文化区，是因为那一块被法学院称作为基地的地方，它承载了政大复校至今的历史跟集体记忆，但是我作为一个政大学生非常非常引以为傲的地方，一所人文社会大学以这样的方式对待自己的过去跟城市的纹理，令我感到非常非常的震惊。像刚才提到学校有做了一些文库纪念馆的保存，非常失职的，我作为一个学生，我在政大4年了一个都没有去过。拥有一个真实的场域应该是最能够保存文化跟感动的方式，那大学的社会责任以及作为一个人文大学的风骨才是政大之所以为政大的原因。谢谢。
全部已经登记完毕，已经结束了。其实我们很担心的是，我们看到很多的
文化资产到最后被指定了之后，也是拿去做商业使用，开咖啡厅、开餐厅等等，那是我们不乐见的。而且其实我觉得那是对居民来讲，那真的是对他们民事性上面的干扰。我希望是很单纯的教学研究，还有那个学生学人交流的一个场域，这是我们正大的一点希望。Thank you.
谢你们在那个时代的讲过，讲大家都是相当有教授的状况，所以我觉得应该可以登录我们的旅游电子学。那当然将来的在用的就可以做一做相关的工作。那你们是谁优化的？这个是自由化生产，那后续的利用，那我想这个还是很学好像还是正大的，那在怎么处理呢？当然不会，当然不要太商业化，就是还是以学校的一个方向来处理这个事情。那至于产业这个事情还有在各位仔细嘛，但是方向来讲，既然都是。正大的一个还在处理的话，那我们正大的右臂呢，那还在处理，当然还是没有跟教育的方向做关系。好，谢谢，来，哎，时间差不多，对，时间不早了哈。跟其他的大学一样哈，我想政大应该保存更多的建筑物，包括教学的建筑，包括。教授宿舍，甚至包括学生宿舍，因为这种是具体的历史课本，所有的文字记载都不如真正可触可摸的建筑。那么，这个华南集团我去看过两次，我也觉得它有文化资产的价值。但是我比较不愿意陷入一种美好的风景就是文化景观然后一群建筑物叫做聚落。那整条迪化街都是聚落，甚至整个台北市都是聚落，一群房子我们就丢给他一个聚落。美好的太阳、月亮，那个月亮升起来了，太阳落日了，我们就文化景观。我不能接受这种观点。文化景观有些时候是丑陋、不美，它是有历史的，甚至是迷信的地方。我这样讲也许太个人化了，但是我这最近只是，我常常觉得有人把美好的风景当成文化景观，我觉得这个可能走偏了。那像这个华南集团，我认为它有文化资产价值，那究竟用什么方式保存这个应该由政大当局啊，你们自己去提那个计划，尽量让它能够那个有说服性，只能这样。那如同刚才有位先生讲，当年的征收目的我们也不能说那个叫做历史购物，因为那个是不公不义。那现在如果我们把它转成什么侵蚀、什么商业，那真是对不起原来的农民。当时教学用的，至于说保了多少，那个是一个规划问题。谢谢。其他委员还没来解。我大概两个意见比较大。第一个是，我觉得如果依照目前看起来的那个法学院的那个思考脉络来看的话，各位可以想象一下，一个校园的建筑落在一个社区里面，这样子的想象，其实我自己觉得其实是还蛮确定的，就是基本上一栋大楼落在这样子的一个民众的这个居住区里面，所以我觉得今天很可惜其实应该有一个。状态其实是站在政大的角度来看这件事情，就是，这个空间想象应该是政大的空间想象，而不是落在法学院的空间想象。那如果是政大的角度来思考，整个这个旧建筑的再利用的话，我觉得那个路子跟想象力其实是充满了这个未来发展的一个可能性。但是如果落在法学院的话，我觉得那个思考基本上我们现在目前就可以想象，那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是，刚刚其实简报过程当中其实都有提到，我觉得提到的就是跟社区之间的关系。那这个关系呢，我觉得讲得很笼统，所以我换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因为我自己就是政大的居民，那在这边生活了四十几年，那我一直觉得那个站在社区的角度。那个真实的生活可能不是从政大的角度在思考那个社区的生活，所以这几年的发展，事实上包括指南山庄的转变，事实上这过去几十年政大的那个基地其实是越来越大，那这件事情其实关乎的这个华南新村的一个思考的方向，
所以回过头来，我觉得刚刚提到的很多很多的这个说明哈，特别是我觉得在地居民的那个社区的生活的这件事情，当这个法学院的同学在这边出入的时候，我不知道是多少人，也许以我建筑系啊，我北科建筑一个系600人，那个一个政大法学院应该好几千人，那这好几千人的状态落在这个角落。我自己是觉得，我觉得那个对环境的那个冲击其实是非常大的。那所以我回过头来，我觉得那个社区的真实生活必须在所有相关的讨论里面被拿出来讨论啊。特别是这个在地可能也不是那个仅止于这个社区的在地啊，还包括很多很多在地的姓郑的、姓彭的、姓谢的啊，在地的这些居民啊。以上大概有2点意见表达。谢谢，其他我觉得。不知道我们文化局有没有在这个？针对这个案子，我们幕僚做个建议哈。那我们今天先确认他的一个文资身份哈。我是建议划定为聚落建筑群。至于保存的范围，我们想说比照那个王大鱼大为这个案子哈，我们由我们文化局针对他的保存跟文资价值的部分，那我们。再提出下次会议提出我们的保存的一个确切的范围。那以上提醒大会。好，各位委员，针对刚才讨论以后的这样的一个预拟的这些图案，这个基本上如果在专业上有具备文字的价值，这一点在所有委员有没有反对的？如果没有的话。那登录的这个名称，我们就把登录是聚落，聚落建筑群。聚落没有的话，也 OK。那第三个就是说，我们整个指定的范围，那可能就是说，专案在交由文化局做幕僚作业，邀集相关的单位，那在下一次会议再来做定案。好，那至于就是说未来的这些。怎么样的保存活化再利用，我想就是说，不管是社区或者是政大，应该都还有参与的机会。我想这些部分可能在做这些范围的一些讨论的时候，也可以并来做考量。也就是说，我们还是希望就是说，专业审议以后，它还是能够得到多一点，得到一些平衡的一个效果。文字的这样的一个保护，还是要取得大家的共同。那也不是完全零和的游戏，所以我们在下一个阶段，还是请这个文化局召集相关单位，针对这个范围，针对这个